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对家电无法自拔，同时具有微微洁癖的艾尔文。今天要来评测的产品是我原本一直以为我用不到的家电，486团购网独家贩售的 LG 5.0 小红扫地机器人。如果你想要直接知道结论的话，我会说用过就回不去了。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用扫地机器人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想说我就住在这十坪大的房子里面啊，也就这两条路，到底是要用什么扫地机器人。但是用了之后才完全颠覆了我的想法，因为它实在是太方便了，更不用说那种家里坪数比较大，然后有养宠物非常多毛发的这些家庭。如果你家里面有一个永远叫不动的另外一半或者是家人的话，直接叫他买这一台就对了。这一款扫地机器人是 LG 在2018年推出的最新版本，外形不用说非常的有质感。功能方面，它除了可以扫地之外，它还可以装上像这样子的一个水箱，那这里是可以把它打开，然后装水进去，接上这块布之后就可以扫地加拖地一次完成。以我家为例，大概十坪大的空间，扣掉家具之后，打扫完一次大概需要十多分钟的时间。打扫的模式有三种，分别是 Z 字型模式、螺旋模式还有分区模式。今天主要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三个礼拜使用下来的使用心得。第一，它让打扫变得非常的方便，而且它解除了很多我之前的疑虑，就是扫地机器人扫起来真的干净吗？答案是超级干净。还有一个疑惑，就是墙壁跟地板之间的这个角角的地方可以扫得到吗？你们看它上面这边的边刷是伸出来的，所以当它靠近墙角的时候，这边是扫得到墙角的，所以没有问题。第二，使用起来非常容易上手，几乎可以不用看说明书就会用了。但是为了正确的使用产品，还是建议大家要把说明书跟注意事项好好的详阅一遍。第三，非常贴心的设计，例如在这个集成盒上面就放了一个放刷子的地方，这样子的话你的刷子就不会容易不见。再来呢，它的集成盒上面还设计了一个握把，可以轻易的把这个集成盒给拿出来。那另外呢，就是如果你家里面有小孩子，怕他们会乱按的话，也可以在这里设定按键锁定。还有就是扫地机器人它是会讲话的，比如说以 Z 字形开始打扫，打扫完毕 blah blah blah， 如果你觉得它太吵，你也可以开启静音模式。第四点，它很聪明。我原本非常担心的一点就是家里面有楼梯的话，往下爬的那种楼梯，它会不会清理到那边的时候就不小心摔下去了？结果完全不会，因为它的前面有双镜头，而且还有多点数位感应器，可以侦测到前面的高度，所以它是有一个防坠的功能的。碰到楼梯或者是前面是悬空的地方，它会自动退后。那也因为这些功能，它可以精准的去定位每一个打扫过的区域，也可以去侦测前方的高度，比如说墙壁或者是家具，它就会自动闪开，而不会一直去撞它们，可以让我非常安心的使用扫地机器人来打扫。再来就是在我的浴室门口，我放了一个地毯，那每一次扫地机器人经过那一边的时候，声音就会变得不一样。然后后来我去仔细查了一下，我才发现说，当它侦测到不一样材质的表面时，它会开启 Turbo 模式，加强打扫。你知道地毯上面的毛发是最难清理的吗？但是它做到了。第五点是它的机身和后面这边内建了 HEPA 过滤，所以排出来的空气是干净的。第六点，产品本身保固2年，马达保固10年。第七点也是我最喜欢的，就是它跟手机的 APP 结合的太完美了。 LG 的 APP 啊 UI 做得非常的好。那如果说你是买给长辈来去用的话，他们可能对 APP 没有那么熟悉，你也可以把扫地机器人跟 LINE 来进行连结，透过 LINE 的对话窗就可以直接控制扫地机器人。最后一点也是我同事们非常关切的，就是它到底吵不吵？它很安静。你知道像我们这种租屋的或者是公寓大楼，其实隔音做的不是很好，我可以在凌晨一两点钟的时候使用它都不是问题，都没有邻居来敲门或按门铃。说完了我喜欢它的地方，有一些需要注意的地方，我认为是有必要在大家购买之前先提醒大家的。第一，如果你使用扫地加拖地的这个功能的话，每一次拖完地之后，记得一定要把这个水箱拆下来，然后把水倒掉，把它晾干，这块抹布也要把它清洗干净，可以延长这个水箱跟抹布的寿命。第二点呢，就是尽量的不要让地面上面有太多的杂物，虽然说它非常的聪明，有自动逃脱的功能，但是为了能够让它发挥最大的效益，还是建议大家地面上面不要有太多的杂物。第三点，它是没有办法在全黑的环境底下来运作的，所以如果你住的地方白天是没有阳光照明，又或者是你要晚上使用它，请务必至少要留一盏小灯给它。第四点，有几样东西是消耗品，比如说这块抹布或者是里面的HEPA过滤网，建议大家每年都要更换一次。以上就是
我对 LG 5.0 小红扫地机器人的评测。结论是我觉得这台扫地机器人非常值得大家入坑，不管是买来自己使用或者是送给长辈们都非常的实用。希望今天的影片对大家有帮助，如果你对这个产品有任何的疑惑或者需要我来帮你测试的地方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尽量的帮大家解答。我是艾尔文，想要看到更多的家电产品开箱与评测，欢迎订阅艾尔文的生活记录 YouTube 频道。我们下一支影片见，拜拜。